你从床下看能看到啥恐怖的？是不是另外一个人是死人？是啊？你是看到死人才被吓疯的？不是，是不是那个死人头朝下正在和你对视？是咚咚声就是他头撞地板的声音吗？是，也是入室盗窃的小偷，听到声音吓得躲进了床底，门开了，是这家的主人，他还拖着一具尸体。原来咚咚声就是尸体的头颅撞在楼梯上发出的。我在床下正好和尸体狰狞的眼睛对视着，我吓疯了。